妈的，15万改的特斯拉必须要整个轿车仪式。这位车主是通过我们给虎哥改的那台星空1号找到我们的。他说他特别喜欢里面那个卷帘的满天星的星空顶，问了一整圈，整个杭州好像只有我们能做。为了搭配这套星空顶，大哥又选了千鸟格内饰、15屏内饰、博士仪表、迈巴赫旋转高音、2排音响、MXR 空气悬挂、涡旋轮毂、涡的全碳纤维包围、幽灵金属木杰罗兰的改色膜，最后整整消费了15万。特斯拉真的是一台非常神奇的车，普通人买得起，富人又愿意去买单，你根本就看不出来它到底有多少钱。这套保时捷同款的千鸟格内饰，用到的皮料、线材，包括这个羊毛的布料，全部都是保时捷原厂的。就这一小块的成本，2000多块钱，压根它拉还要贵。另外几个比较贵的项目啊，就是一套涡神的21寸原厂轮毂 ，MXR 空气悬挂，还有这一套涡的原厂包围，整一个全部都是碳纤维的，不光好看，还有一个非常神奇的点，包围带氛围灯，你见过吗？有钱就是。当你的存款只够买一台特斯拉，你可能会觉得改装就是智商税；但当你的存款有几十台特斯拉，你只会当它是个玩具，花个15万还会心疼吗？